好，欢迎来到茱莉亚美国多彩生活的频道。我在前一期的节目里面有说到，这个我们的画布买回来呢需要二次加工。那二次加工里面呢有一样关键的东西，就是 gesso， 来自于葡萄牙语，我们去商店可以买得到。但是呢，我觉得这个东西呢，因为它太容易做，这个东西它不是什么高科技的东西，所以呢到市场上去买没有必要。那我们今天呢就来展示一下我们怎么样来做这个 gesso。把今天要用的材料秀一秀哈，这个石膏粉 glue 量杯，水，这个是 acrylic 丙烯颜料，白色的。这个单子其实挺好记的，都是四分之一、四分之一、四分之一，但是这个 acrylic color 是二分之一杯。盛粉的时候呢，小心一点，最好屏住呼吸哈，戴上口罩。四分之一杯的粉，四分之一杯的水。搓搅一下，让这个石膏粉充分的溶于水里面。二分之一杯的丙烯颜料，剁一剁它，还可以再放一点。二分之一杯的加到这里面去，丙烯颜料。如果像我先前你们看到我之前那一期，我的那个 canvas 是灰色的，那就是放丙烯颜料的时候放一点黑色的丙烯颜料。四分之一杯的胶水，我们叫乳胶吧，乳胶哈，放在这里面，看好简单吧。现在的任务就是把它充分的搅匀了，装到一个密封的瓶子里，长期不用的可以在上面加一点水，以免它干裂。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是我先前就是之前做的没用完的哈，刚才我搅了一下。然后的这个我们今天新做的这个，我让它在这里大概放了大概20分钟左右啊，20分钟半个小时这样。然后呢，我另外找了个瓶子，用这个罐头瓶子比较好，小的比较好哈，一下子做太多呢，一下子用不完，所以呢，最好呢就是用个过滤的过滤一下。实际上没有很多很那个，但是过滤一下会比较细腻。过滤好了，你看有好多这个粗的在里面哈。这块布哈，今天来示范给大家看，但是我要先垫一个什么东西。这种东西呢，立刻就要用水泡上，如果不泡的话，干了以后就很难洗哈。用水把它泡上呢，待会儿把事情做了就去把它洗了，因为它有胶嘛，干了以后非常难清理，一定要注意。我们现在就来把这个东西刷上去，看看怎么刷哈。这样先把这个颜料先倒一点上去。然后呢，这么刷上去哈，然后还差一点点哈，再倒一点点，不要太多，太多了呢，太厚。刷好了以后让它干，干了以后呢，我等一下让大家看一下，有一种非常非常细的沙子哈，要把它沙一道，把它这样用纸沙来沙掉。沙完以后呢，还要再涂。像这样重复3到4次，这个看你了。有时候如果我对这个画板要求它非常细腻的话，我可能会做4-5道哈，但是我觉得正常的话就做个2-3次都可以。这个就是刷好了的，这个是第一道哈。我自己做的话，我至少都要4次，要等它要干透。看这个沙子，用 P320 的非常细腻。沙的时候需要戴上口罩，以免粉尘吸到我们的肺里面去。干透了以后呢，用这个沙子在上面沙一遍，这样轻轻的沙，沙掉以后呢，拿到外面去用刷子抖一抖，把它全部抖干净以后，用那个绒布啊，你把它上面的那灰全部擦掉以后，继续再做。那我们整个过程就完成了，怎么样？很简单吗？不难做哈，非常简单。为什么要花钱去买那个gesso呢？买那个gesso这么一小瓶哈，当然也有大罐的。如果大家还有什么不明白的，在底下留言区给我留言。我倒是在这里呢，还是要提醒一下，就是我们在做这个gesso的时候，最开始用那个石膏粉放到水里面的那一个过程，因为我是在镜头前面演示，没有时间去等那么久。实际上呢，那个东西能拿来泡个1个小时以后，再来搅动它，然后再来放这个胶水那些，再放之后的东西呢，会比较细腻。因为我今天过滤的时候，我那个过滤勺上面剩了很多的出来，这就是因为先前那个水和那个
石膏粉没有充分的溶解。如果有什么遗漏的，我们之后再补充。我们今天就到此为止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